全油管最快新闻，据重庆辟谣微信公众号消息，1月4日，重庆万盛海棠小悦小区一烧烤店失火，但事故未导致任何人员伤亡。然而，一段救火视频引发网友关注，部分网友在视频下方留言称洗白了几个，并产生了爆炸致多人死亡的谣言。经相关部门核实，该谣言系不实消息。警方已介入调查，并呼吁市民举报造谣者。如需爆料及维权，请下载陈视频客户端，拨打热线或联系政企内容服务专席。这一事件再次提醒网友，应对网络上的消息要谨慎判断，避免传播谣言。订阅新闻极速递，最先知晓天下事。